这种可以帮我解决 SMSFI 问题吗？可以的，最高效跳过 SMSFI 的方法就是它。难不难？很简单，你要是考虑好了，我就给你个网址先，要还是不会，我就手把手一步一步教你。它真的可以帮我解决 SMSFI 问题吗？它不仅能帮你解决 SMSFI 问题，它还自带 mProto。什么是 mProto？ mProto 是 Telegram 官方的高速直连通道。官方的？那意思就是我有它就不用再准备梯子了。是的。那翻译包也有吗？我也不想弄翻译包，能不能打开就是我能看得懂的中文？有，中文版吗？打开就是中文啦。这样吧，我先给你个下载网址，你拿去吧。给你钱，老板。网址不要钱的呀，这孩子，恁家小孩这15块我给你转过去，然后 Telegram 中文版登录方法我教你一遍，等孩子回来了有问题，你直接教他就行。好嘞，老哥，您说。打开，点击开始聊天，接着点击购买成品直登号，可以看到很多国家的账号，年限越久，账号越稳定，正常使用不会出现任何问题。这里我以购买美国号码为例，给你做演示。点击付款就行，支持支付宝、银行卡、信用卡、USDT、TRX 等多种支付方式。得到手机号后复制下来。这里格外注意，一定要点击加号后面的区域粘贴。接下来是验证码，点击获取验证码，复制下来，粘贴上去。最后2次密码同理，点击获取2次密码，复制下来，粘贴上去。好的，这就登录成功了。点击右上角的对勾，然后可以发现它自带官方 mProto 官方高速直连通道，高效稳定，即开即用。好的，老哥，很简单呀，我记住了。我现在就让孩儿他妈接他回家。乖，回家下载下来，购买个账号，输入手机号、验证码、2次密码就可以啦，不用再下载梯子和翻译包。打开就是中文版，自带官方 mProto 高速直连通道，即开即用。有了 Telegram 中文版 ，SMSFI 就迎刃而解了。你的纸飞机又回来了。